多少钱平台？平台150啊。是要换锁吗？哪里？哪里啊？对，给他拖出来。钥匙都丢了吗？对。卡片没有啊？没有。就是最后一个卡片不见了。哦，对。能搞吗？那你这我换的只是换的机械锁啊？对啊。不是配2把钥匙都丢了？因为2把钥匙是挂在一起的。那卡片回去还能找到不？哦，要给你拆掉了。你下次你要如果能找到的话，再给你装回去还可以用的。为什么不自己去找修车店，晚上叫？那如果自己去找修车店，我不是得把车拖过去吗？也不一定啊。我之前，因为我们之前对面一直就是小区对面买这个车是很熟，他是我们的守护人，我们去年刚买的，然后他那个店换了，不知道去哪里了。网上的贵一点。那肯定的了。好，可以了啊。对，好了，直接可以骑了。2把钥匙，我不抽烟。对，2把钥匙，你一把放在家里备用，不要再搞丢了。还有一个安装费。附近的吗？对。那我能不能加个微信？到时候因为我平时不在杭州，然后我怕他出什么问题，就直接到时候多少钱？算了。30吧，不是尾款。他们你跟平台说好的，这价格是改变不了。但我有你微信啊。有我吗？对啊，就是那之前买的那个，就是在你们那边买的吧？那我不知道哎。因为我们之前那个电瓶车就是被车子撞了。哦，那我有。哦。找过你。那有点印象。就是我不是我之前帮我删掉了的，因为不是我买的这个。哦，没有可能没加，你发个信息给我。下次直接找我，不要找平台。找平台多少钱？平台？平台150。100。你这。主要是当时我人平时不在这里，手那些，只有我女朋友一个人在这。你下次直接找我，有问题直接找我，你不要找平台了，平台太贵了。好了啊。钥匙在上面，在上面。好了啊。好嘞，辛苦了。没事。你先下。